念成佛，一念成魔。你若不度我成佛，那我度你入魔。花朵莲花一笑，万千佛法微妙，因果不拘善恶有报，众生拜念佛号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浮生若梦蹉跎，彼岸花开花彼岸，奈何桥怎渡奈何？一念地狱天堂，一念人心惶惶，断肠人说愁断肠，两行怨泪泪两行。一念花开花落，一念是非对错，花开正茂谁来过？花落又是谁的错？佛啊，你睁眼看那丑恶嘴脸，恶人在等你恩典，善人求你赦免。佛啊，我信你，可你到底在哪里？徒步走了10万里，却说佛在心底。佛说回头是岸，回头却无家可盼。世间有浪子千万，谁想与亲人分散？佛说命由己造，逃不过这天道。生我何用？没有欢笑，灭我不减狂傲。佛说众生平等，我等了500年整，500年的风霜岁月，500年的寒冷。佛说放下屠刀，成佛便不再是妖。花果山上烈火燃烧，难道一笔勾销？佛你嫉恶如仇，尘来遮你眼眸。为人出头，善人苦求，求不来你回头。佛你积德行善，为何不免那一战？多早长生加毁人三，到底善给谁看？佛你不闻不顾，却增长生难住。地狱哪来天堂路？你可知官官相护？佛你喜怒无常，世间太过迷茫。天若塌，你若不扛，我愿做永世妖王。佛说孰能无过？难道你从来没错？善恶都由你来做，哪还有十恶不赦？佛说万物皆空，可度过春夏秋冬。既然平等与众生，为何不在五行中？佛你徒有虚名，这天下怎能太平？救苦救难的菩萨，你怎么还不显灵？佛也并非圣贤，未曾贪欲香火钱。佛前一跪3000年，可微见我佛心生怜。佛说勿念红尘，顿入空门。佛说